的是这个播放音效的部分这边哦，播放音效的部分这边，那这边也告诉你哈、哦，我们需要能够呈现的效果是说，先播放动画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显示惊叹号，哦，然后产生这个声音，哦，OK。好，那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到是这边有介绍哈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把那个 audience source 把它加到木桶上面去，OK。好，然后再接入它播放的时间，好，也改成是。好，那这边的话也是一样哦，自己请同学自己观看一下投影片。好，如果你不会了，就投影片打开，然后呢，按照我们的影片去做操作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怎么做。好，也是一样哦，请你回到我们这个 Unity 这边。好，那第一个呢，我们先一样，先选择是 Basket。哦，先把这个木桶先打开，点一下。好，然后在右边这边呢，请你选择这个 Edit Component。好，点一下，然后呢，再选择 Audience 这个，再点一下，OK，然后再选个 Audience Source，最后这个，好，点它就新增了，OK，好，这下面就会有那个新增的部分，我们可能把一些关掉，看到有没有这边有没有 Audience Source 就看到了，有没有看到这边？好，那新增完之后呢，我们要产生这个音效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一样，请你打开这个 Basic Comp 这个 Controller 这边，OK，好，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你的投影片这边，你要新增几行哦，这可能对你来讲可能要稍微打一下哦。那这边的话，我就已经事先打好了哈，我就直接帮你把它贴上去给你看。OK，好，这个部分呢是你要再加上去的部分。哦，这个部分从第7行到第14行，哦，这边是新增的部分，我自己看一下。哦，7到14是新增的部分。好，还有哦，还有不止这些。好，下面的话呢也还要再增加，哦，还要再增加。我们看一下哦，这里有一个 skin object。好，这边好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要把它加上去，加什么呢？你看一下哈、哦，你看这里。好，我们原本的状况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原本只是说告诉你有没有，只是在告诉你说，哦，我这里有个 untrigger 这边，然后呢，我碰到 Apple 的话，就只是把那个 tag 的 Apple 打上去而已嘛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我们希望能够呈现的结果呢，是可以有这个音乐的，哦，我们希望可以有音乐的，所以就不是这一些，OK，好，所以我们把它做修改，好，把这几个改掉，好，这个部分把它改掉哦，注意看哦，OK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改掉结果，好，就这些，我们这个是开始出现是 Audio 了。看到了哈，好，然后也是一样，先关掉它，再执行一遍，看不出错，好，也是一样没有错，所以理论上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哦，OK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边，呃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目前看起来是还暂时无法去执行它了，因为我们其实音乐里面还不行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但是程式的部分是已经完成了哈，好，接下来呢也是一样，再打开这个 Basket 这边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有个 Base Controller，这边我们看一下这边有没有。好，这边有个 Base Controller，这里看到这里这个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话呢，原本两个都是那样，对不对？不管是 Apple 还是这个 Bump，都是没有这个 Audio 嘛，对不对？有看到吗？好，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要做一个宣告的动作哦，宣告的动作这边，那我们就是必须要把这个里面的这个 Get 哦，这个 Get 这边有 Get 这个音乐有没有？要把它拉过来这边。那等一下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应该不能把它拉下去了。好，你要把这个 get 有没有？这个 get 把它拉到那个 Apple 那边去，这个蓝色地方有没有？变成 get，然后呢 damage 的部分呢，把它拉到 bump 那边去，直接拉过去。好，你这样拉反蓝。OK， 好，那就变就 get 那个 get 跟 damage 的部分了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你的这边就会出现有那个声音了。好，OK，我们试看看有没有这个声音。
哦，有这个声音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试一试看看。好，有看到？哦，有听到声音了哦，这两个声音就不一样的了。OK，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声音就已经做完了哦。好，这个你可以练习一下。